新台病院婦產科醫師徐爾倫表示，根據統計，大約有一半的女性一生中會出現無同程度的骨盆腔器官脫垂，而且每5位女性當中，都有一位在85歲之前可能要接受相關的手術治療。而手術當中，患者上關心的就是子宮是不是要切掉。對此，醫師表示，依照患者的需求，甲着醫生的評估，治療上嘛不一定要切除子宮。骨盆腔器官脫垂，它主要的原因是因為支撐骨盆腔器官的骨盆底肌，它的支撐力變得比較差，变得比較鬆弛。所以其實我們要去做治療的話，主要是要針對這個鬆弛跟支撐力差的骨盆底肌。那我們可以想象說，骨盆底的肌肉就像是一張吊床一樣。那骨盆裡面的器官，包含膀胱啊、直腸啊，還有子宮，就像是會在這個吊床上面一樣。那如果這個吊床它的支撐力不好，那當然就是會往下掉。那所以我們要針對這個部分去做補強。那針對這個部分做補強的話，其實現在有分成就是2大類型的手術，一個部分是做子宮保留的固定術。那我們是保留子宮的同時，把子宮固定在骨盆腔的韌帶，包含說薦脊韌帶或者是薦骨韌帶。那另外也可以考慮在手術的時候順便做子宮的切除，比方說它有子宮肌瘤、有子宮肌腺症，或者是做抹片的時候有異常，那就會建議要在手術的時候做子宮切除的手術。醫師提醒，雖然骨盆腔器官脫垂不一定要切除子宮，不過如果患者出現陰道異物感、排尿或者是排便困難，就要盡早來就醫評估。透過適當的治療，不只會用改善脫垂的問題，嘛會用提升生活品質，恢復正常的日常。台南新聞林榮根採訪報道。